慧慧被选中去参加歌唱比赛，还是领唱呢。最近一段时间，每天她都认真练习唱歌。可能是嗓子用的太多，外加天气干燥，上周二回到家，慧慧突然开始咳嗽起来。即使慧慧妈很注意，停掉了所有的零食、糖果，但到了周三，慧慧的咳嗽还是严重起来。那一整天，慧慧动不动就咳几声，严重的时候更是会持续好一会，这个样子根本没有办法参加歌唱比赛，这可把幼儿园老师和慧慧爸妈急坏了。要知道，距离歌唱比赛只有2周的时间了，如果慧慧咳嗽一直不好，就只能换人。慧慧爸试着与慧慧沟通过，让慧慧先把身体养好，歌唱比赛暂时不参加了。慧慧一听说歌唱比赛不参加了，马上大哭大闹。她说自己可以配合吃药，可以配合其他时间少说话，但一定要去参加歌唱比赛。看慧慧一脸坚持，妈妈也很无奈，但她又不想让慧慧吃药，因为与我很熟，她就发消息问我有没有什么办法能在最短时间内帮慧慧止咳。慧慧妈的这个要求可难坏了我。我告诉她，我在处理滋滋的咳嗽上确实有做到过，短短2、3天时间迅速止咳，但这是严格的推拿加食疗，并配合正确的饮食才看到的效果。如果有一项稍有疏忽，就很可能没有效果。慧慧妈说自己实在不想看到女儿失望，决定再麻烦也先试试看。因为与我家住得近，那天幼儿园放学后，她特别带祝慧慧来我家，让我教她正确的推拿方法和食疗对策。我先看了看慧慧的舌头，发现她舌头并没有发白，不是受寒咳嗽，也不是很红，整体看起来算是正常。我再看了看慧慧的下眼袋，发现下眼袋有一点偏红，有一点阴虚，但并不是很严重。我告诉慧慧妈，慧慧应该就是最近用嗓过度外加秋燥导致的咳嗽，这样的咳嗽处理起来并不难。听了我的话，慧慧妈大有信心。我先教了她咳嗽的全套基本手法。分推肩胛骨，从肩膀中间的肩颈穴开始，沿住肩胛骨内侧缘，从上往下，从两边往中间，再往两侧做分推。推的时候手要沿住肩胛骨的骨头边缘走，手指要稍微用些力。这个手法相对比较累，我告诉他做5至10次左右，如果手酸了，就换按揉肺腧加上下擦肺腧。肺腧位于脊椎第3胸椎棘突下旁开 1.5 寸处，用分推肩胛骨从上往下推到2块肩胛骨最接近的地方，从两侧往中间推，摸到一个凹陷的地方就是肺腧。如果担心自己位置找得不准，就可以再沿住脊椎摸一摸，从大椎往下摸3个棘突，再往旁边开 1.5 寸，也就是2个手指并拢的宽度，就是肺腧的位置。因为孩子的身体小，穴位紧凑，大致位置差不多就都能刺激到。肺腧是肺的枢纽，对肺经及呼吸道方面的疾病有非常重要的功效。我教慧慧妈用上下擦的方法，多次反复擦，擦1至2分钟，再做5至10次分推肩胛骨，这样效果更显著。分推肩胛骨会经过肩颈、风门、肺腧等重要的肺部大穴，上下擦肺腧和按揉肺腧则是刺激肺经。宝宝咳嗽时，坚持这2个手法，对肺的疏通非常有效。除了这2个手法，还需要配合做按揉山中穴，在体前正中线2个乳头连线的中点处。这个穴位是气之会穴，也就是气都汇集到这里，按揉山中对理气效果特别好，可以处理咳嗽、气喘、气短、咳喘病等症状。
宝宝咳嗽时，除了做背部的手法，更应该多做按揉山中。按揉山中的方法和按揉肺腧一样，可以一边按揉，一边上下反复擦。咳得厉害的时候多擦这个穴位，止咳效果很好。除此之外，还有按揉天突位于胸骨上窝的正中处，用拇指或中指按揉3至5分钟。宝宝咳嗽时，痰音比较靠上，或者嗓子有痰、嗓子嘶哑、咽喉痒痛时，都可以用按揉这个穴。因为会是咽喉使用过度造成的，按揉这个穴位更见效。我告诉会妈，按的时候注力点在锁骨窝的骨缘上，而不是往咽喉的方向用力。会妈问我会这种状况每个穴位按揉多少次，每次按揉时间大概多久？我告诉她，宝宝咳嗽厉害的时候，每个穴位做5至10分钟都可以，每天做3至5次都可以。宝宝咳嗽不严重的话，每个穴位做2至3分钟，每天做1至2次就可以了。因为会妈急住看到效果，我告诉她这几天就让会在家休息几天，只要2个人都有空，就都能做。时间和次数到了，效果就特别明显。除了推拿，我还让会妈给会喝一些梨汁，因为会的咳嗽还有一部分是秋燥引起的呛咳，而梨汁可以有效润肺，对于秋燥咳嗽效果特别好。会妈问我梨汁怎么做，看她一脸着急的样子，刚好我有自己熬的秋梨膏，只放了梨和少许冰糖，没有任何其他的成分。我拿了1瓶给她，让她每天给会喝3次，每次1勺。会妈问我，除了梨汁，还有没有其他的食疗方让她尝试，只要能让会的咳嗽快速好起来，她都愿意做。我告诉她可以每天煮1小锅山药水，取代白开水给会喝。这样梨汁和山药水各取所需，梨汁润肺，山药水补脾补肺补肾。我也特别告诉会妈，如果她急住看见止咳效果，就一定要狠心，最近的饮食必须清淡，只给会吃清淡的素菜，各种绿色的蔬菜、白色的根茎类蔬菜、豆制品等都可以，蛋不吃，肉不吃，海鲜不吃，禽类等任何荤食，也禁止吃糖、甜食、甜的饮料、油炸、乳酪类的食物。会妈问会不吃糖能不能做到？会想了想说每天只吃2颗行不行？我告诉她不行，因为糖是生痰生湿的，咳嗽期间吃糖，咳嗽就会加重。会上台表演的欲望战胜了她对糖的依赖，她同意了。第2天晚上，会妈开心地发消息给我，说头天回到家，让会洗完澡，她就马不停蹄开始给会推拿。会躺下后还是咳，有一次甚至咳得坐起来，她还以为推拿没效果，想要放弃。但是会却半梦半醒的对她说，妈妈，你赶紧给我推，别停呢。看女儿都这么坚定，她决定坚持足推了近2个小时，她才停止。第2天早上，会起床后还是咳，会妈让她吃完早餐，歇了1个半小时，就开始推。那天只要有时间，她就给会推拿到下午，咳嗽声明显减少了，但会妈也不确定是碰巧还是真的有效果。我让会妈不要放弃，继续坚持。星期5晚上，会妈欣喜地告诉我，会的咳嗽基本好了，头1天晚上睡觉基本就没咳，早上起来咳了几声，喝完梨水，基本就好了。一整个白天，咳嗽也明显少多了。我告诉会妈，这个阶段千万别掉以轻心，所有的推拿手法、食疗和饮食控制都坚持继续做。
只是推拿可以次数减少，做2至3次就好时疗上，让慧慧多喝山药水。星期六晚上，慧慧妈说慧慧一整天都没有再咳过，这是她处理咳嗽以来见效最快的一次。我告诉她继续巩固，尤其慧慧还要参加歌唱比赛，要用嗓子，可以每天坚持这个方法直到比赛结束。慧慧妈能在短时间内迅速看到效果，主要是推拿次数足够，外加正确的食疗配合与饮食控制。当然，慧慧本身咳嗽不严重，不是受寒也不是阴虚或积食，也会让咳嗽处理起来更简单，恢复更快。但即使是咳嗽严重的孩子，只要像慧慧妈一样，用推拿加食疗外加严格的饮食进行处理，正常1至2周的时间，也能完全把咳嗽止住。分享这个案例，是希望大家在宝宝咳嗽的时候，不要只顾住急，而是更需要耐心的处理。究竟如何辨别宝宝是受寒咳嗽还是阴虚咳嗽或者是积食？下周月华会特别与大家分享各种不同类型咳嗽的辩证方法与处理对策。下周一我们继续约哦。And 特别声明，本文为60分妈妈月华原创，如需转载，请联系60分妈妈月华。如未经授权转载，将举报并追究法律责任。60分妈妈月华，畅销育儿书作者，国家级儿童心理咨询师，著有《别等孩子长大了才后悔你现在做的太多》，专注宝宝的吃喝拉撒、生长发育、学习力培养及身心成长，也关注妈妈的心灵成长。健康的母婴关系才能培养出更加杰出的宝宝。如果你想孩子身心灵都能更健康，关注我都可以找到答案哦。